打呼的话，可以从我们的颈椎跟我们的颈廓，然后还有就是说去拉鼻子。我们这边的鼻骨下面是鼻软骨，那在通鼻穴旁这个鼻骨去把它做一个拉伸。第一个，它可以让你的三根跳起来以外，再配合放松我们的胸锁乳突肌跟开背，这整个一脉就会通了。你的全身整个全部通了。Nice， 这个对于打呼的话是有改善的。